请掀开经本第十五页，我们接着看第四句：一切如来得菩提处，常在其中清净不舍。这一段经文是赞叹菩萨的行德。经文里面每一个字的意思我们都要清楚，然后才能学到东西，经才不至于白念。读经最重要的是要结义，结义之后要有观行，我们才真正能得到佛法的利益。如果不解其意，不知道观行，这个经读了之后不能说没有利益，利益很少。要是以佛家通常来讲呢，只是种善根而已，这一生当中得不到受用。如果这一生当中得受用，一定是结其意有关系，随文入观，也就是说真正能够随着经文，随着文字，或者你听讲经随着音声的，你能够契入境界，那是你真正的理由。像这个这一段第一句，菩萨有能力将一切诸佛的功德变成自己的功德，昨天已经跟诸位详细说过了。像这些地方呢，我们一定要懂得学习，他能我们为什么不能？如果把不能的原因找出来，把这个原因消除，换句话说我们也能啊。那么这个第四句，一切如来得菩提处，我们看了这一句经文，会不会联想到释迦牟尼佛当年示现在菩提树下，夜读明心，豁然大悟？随文入观吗？别注意，这个不叫随文入观，叫随文达妄想啊，这不是入观了，叫随文达妄想。你想起释迦牟尼佛的故事了？怎样才叫随文入观？记得前面讲过啊，前面讲到的是吧，这个维摩居士讲道场啊，维摩居士所设的道场就是诸佛如来得菩提处啊，不得菩提那怎么叫道场呢？所以菩提是觉悟，只要能帮助你开悟，处处都是道场，时时都是道场，一切人一切事一切物
都是帮助你正道的增上缘呐。维摩居士一番开示，很值得我们万位。一定要在其中细心的去体会。那么这一句我们要怎样学习？常在其中清净不舍。这句话什么意思？帮助佛教化众生啊，菩萨不离开佛啊，佛在什么地方啊，菩萨一定在那个地方。我们如果明白这个道理了，就知道应当如何学习。佛是示现，菩萨也是示现，谁做佛谁当菩萨呢？总在语言不同。善导这句话很有味道。我们这一会，这一会不是说现在这一会，释迦牟尼佛这一会，这一会的发愿一万二千年，释迦牟尼佛做会主，他以佛的身份出现，做会主，做主席啊，一切诸佛示现为菩萨来拥护他。来赞叹他了，大家都来捧他了。为什么这样做？做给众生看。这个意思深了啊！什么人能在一生当中闻法修行而能够证果？这个证果就是入佛的境界。诸位要晓得，第一个是信心啊，你对这个老师没有信心，你什么成就都没有，这是一定的道理。是处是法没有例外的，你的成就跟你对老师的信心决定是成正比例。老师再高明，再有学问，再有德行，你对他没有信心，你跟他一辈子听他讲经说法，你什么都得不到。所以《华严经》上才说，信为道源功德母啊。那道是什么？成佛之道，成佛之道的根源啊。前面我们讲过，一切如来功德大海，功德之母啊，母是比喻能生的意思，能生无量无边的功德，就在一个信心啊。世尊世现成佛了，谁认识他？谁能对他产生信心？
这一定要许许多多菩萨来做榜样啊！这样才所谓是一佛出世，千佛拥护。他要没有千佛，这个千不是个数字啊，实在讲是无量佛菩萨拥护啊，不止一千啊。千是说多，许许多多佛来拥护，让这些众生看到这么多人，都来听释迦牟尼佛教诲，大概释迦牟尼佛是一个有学问的人了，是个有德行的人。如果没有这些人来拥护，做拥护的话，释迦牟尼佛虽有学问德行，没有办法让一切凡夫啊对他生起敬仰之心。所以这些诸佛如来、诸大菩萨，示现为佛的四众弟子啊，出家二众，在家二众，都是佛菩萨再来的。不是凡夫凡人呐、啊，才能成就度化众生的事业，而度化众生的事业是一切诸佛菩萨的本愿。所以，哪一个人事先做佛没有关系，自他不二啊，不一定一定要自己做佛。不一定任何人做佛都行，都是一样的心，都是那么清净，都是那么平等。那我们真的是看到佛菩萨化身大士，可是有同学来问我，那佛弟子当中菩萨示现为什么还有坐卧的啊？还有专门给释迦牟尼佛捣蛋的啊？还想种种方法障碍的啊？这个障碍的两种人，一种呢是大权示现，吉相上是障碍，实际上呢是帮释迦牟尼佛的忙啊。譬如六群比丘，这是佛弟子，很不听话的顽皮，天天在外面呢造作一切罪业，都是大菩萨。他为什么这么做呢？让大家看了，到释迦牟尼佛那里告状，你的学生在外面干杀人的事情，在那里干犯罪的事情。释迦牟尼佛听到之后，制定戒律，所以说没有他们造罪业，这个戒律怎么执法呢？所以他们故意造作许许多多的过失，让释迦牟尼佛一条一条定戒律，大权实现了。另外一个张道的是魔啊，魔王眷属啊，他为什么张道？嫉妒啊，嗔恚，从嫉妒嗔恚里面生的了，这是魔啊，魔张道啊，魔不希望大家道业成就啊。魔喜欢看到人受罪受苦，他就欢喜；看到人利苦得乐，他就不高兴。所以我们自己要想想，我们是魔还是佛呢？如果我们是佛弟子，看到一切众生利苦得乐，会生欢喜心；看到一切众生遭难受苦啊，我们会有怜悯心，
不忍心见到啊，这是佛弟子啊。如果看到别人受苦受难，欢喜啊，看到别人呢得福啊，得利益了，心里起嫉妒心。我们是魔一类的，不是佛一类的。魔一类的也不怕，魔会回头嘛。我不再当魔了嘛，我在做佛弟子嘛。那就对了。所以佛法长时间的熏习，魔也会觉悟啊，也会回心转意来拥护佛法。那么我们读了这句经文，应当怎么学习？我们遵从地贤老和尚的教诲地老叫他的学生念佛，念累了要休息，休息好了赶紧接着念，决定不懈怠。你会念得法喜充满，你会念得跟阿弥陀佛相应，跟诸佛如来相应。现在灾难太多太多，一些同学们来跟我见面的时候，都给我看他们是在哪里看到电视，在什么地方看到的这个消息，来告诉我，到处都是灾难。我们应该要有高度的警觉心，如《无量寿经》上所说，善护三业要端心呐，要端身。佛教给我们做的，我们一定要认真努力去做要懂得经上给我们讲的，教我们是些什么事情不是说念了就算了，念了没用处念了要晓得怎么做你看我们念这句经文就晓得了，有时间到这个地方来念佛，到这个地方来听经这就是常在其中清净不是。幕后这一句，恒以所得普行愿海，令一切众生至身具足。这一句是明白地告诉我们，以大慈大悲帮助一切众生绝不是给众生小利益了。昨天我们这边现场这个网络的开放昨天开始所以我们现在在此地讲经大家不要看到我们这个讲堂只有这么多人呢，不止全世界现场听到不在这个道场，电脑网络上，连这个手提的电脑都能接受我们讲经的这个音声有些同学告诉我，电脑里面所听的比现场听的还要清楚。我问他什么原因？现场有扩音器，有回音电脑里头没有杂音，
全世界听到啊。这个是佛法在我们这个世界这个地区，这个地区是这个地球啊，弘法方式上啊，一个新的机缘，一个新的开端，过去没有的。那么这个开端之后呢，实在讲对弘法利生呢方便太多了，而且省了许许多多的费用。你说将来我们要不要印书呢？不要印书了，这个 CD 卡带都不必做了，全都在电脑里面，而且每一次所讲的都在电脑储存在电脑里面，去年讲的前年讲的往年所讲的你都可以收听的。所以今天我们就发了100多封信，把网址告诉大家，以后不要寄书了，省了很多邮费，省了很多的麻烦，那么笨重啊。所以以后诸位要真正想学教，真正想听经，买一个小电脑就可以了，什么都不需要啊。那行李就很简单了，几件换洗衣服，那个小电脑就像书包一样，你看看多自在啊，旅行多潇洒了啊，哪里还要去寄行李啊，还要大包小包，还要付什么超重的费用，那么麻烦。这是科技给我们带来的方便，我们要回用。所以对众生我们帮助他，绝不是以小乘帮助他，绝不是以全教帮助他，这里佛告诉我们了，要以普贤大愿帮助他了。普贤的愿行是真实究竟圆满了。海是比喻，普贤大愿是什么呢？那么诸位听了这句话了，一定又想到十大愿望，那又叫大妄想，又着了相了。普贤行愿无量无边呐，这部《华严经》自始至终所说的字字句句都是普贤行愿。给诸位说，不只是幕后十大愿望，不只是历世间平所讲的2000法门呢，不止啊！2000法门是归纳，后面十大愿望是总归纳，每一愿里面所设的行门都是无量无边。普贤行跟一般大乘菩萨行差别在哪里？这一点非常重要。
不能不知啊。差别心量不一样，普贤的心没有障碍，所以是净虚空遍法界，它是清净心、平等心。所修任何一个法门，功德都是遍虚空法界。大乘菩萨没有到这个境界，依旧还有分别，还有妄想。这就是比不上普贤菩萨。普贤菩萨的心与自性是圆满的相应。大乘菩萨与自性是部分的相应。佛在经上举的例子举得好。佛用月光来比喻菩萨的境界，初发心的菩萨，这是大乘圆教，初住菩萨发心住啊，那就像月牙一样，你看。初二初三我们看月亮弯弯像那个月牙，虽然是月牙，你要晓得那是真月，不是假的，那是真的月光啊，不是假的。那么等觉菩萨就像啊十四的月亮，你看快圆满了。普贤菩萨的那个光明啊是满月，十五的月亮。普贤菩萨是满月，等觉一下，其余的大臣呢那是十三十四十二的月亮啊，光明呢不能跟满月相比。诸位从这个比喻里面去体会什么叫普贤心。由此可知，大乘菩萨善导大师在《观无量寿佛经》上品上身那一段经文里面给我们开导的注解的，他老人家举例子给我们说，这个世间大善之事有羞耻，有智慧，有德行呢，来告诉你，净土法门呢是世尊的方便教，不是究竟教。劝你舍弃这个法门，你去修别的法门，你听了动不动心？哦，听说这个人是名气很大了，真善知识啊，那你心动摇了，你错了。世尊在入灭之前呢，知道末法时期的众生没有慧眼，没有能力辨别真妄，没有能力辨别邪正，
别怜悯，给我们开示四依法了。告诉我们依法不依人。法是什么？法是经。佛经上没有这个说法。依法不依人，还要注意到，你修学是依哪一部经？一切经都是佛说的，佛说的这些经，意思都是圆满的，可是凡夫不行，凡夫的心不圆满，凡夫有偏漏执啊。偏见啊，漏执啊，孤陋寡闻啊，执着自己的成见啊，往往坏事。你误了你自己没话说，你再要误导别人，你的罪过就是阿鼻地狱。这个不能不知道啊。法法是圆融的，但是这个世间人没有这种真实智慧，往往看到佛法是冲突的，互相矛盾的，互相抵触的。我初学佛的时候，也常常啊，这个往来那不算是亲近，常常见面。台湾大学一位教授，严一平先生，他是教考古学的，人也很聪明。我初学佛，他告诉我，佛法没什么矛盾。我说什么地方矛盾？他说不说别的，他说他读过《金刚经》。金刚经从头到尾就像两桶水一样，倒过来倒过去，一会说空，一会说有，自相矛盾。你看看大学教授啊，还是有名的教授啊。我听了这笑笑啊，他是长辈吧，我那个时候二十几岁，他四十多岁，不好意思跟他辩啊。你看看大学教授，知识分子尚且是这样的知见呢，何况等而下之的。说到这个地方，思诚重要了。是的，我只相信一个老师的话，我跟定这个老师，什么事情我要向老师请教，有疑惑问老师，决定不肯轻易相信别人的话。我要听了别人话，相信别人话，那问我到底是跟哪个学吗？老师有智慧啊，老师有德行啊，所以对于我们防范非常严格。现在师道没有了，你们大家跟到我，我们是朋友啊，我不敢称老师啊，我没有这个德行啊。我们是朋友，我们是同学，我比你早学几天。如果是师生的关系，那就完全不一样。现在有没有师道了？没有了。师道是学生对老师百分之百的服从，没有二话好说的。所以我这个年龄在这个时代还沾到一点师承的边缘，我非常幸运。我学哲学跟方东梅先生一个老师，
他老人家有善巧方便防范，不准我亲近别的这些老师，不准我接近他的学生。他在台大教授，我想听他的课，他每一个星期天拨两个小时的时间在家里给我上课，他不让我到学校去。什么原因呢？到以后才明白了。老师对我很爱惜，很重视。重视什么呢？我是一张白纸，没有被污染过。我对哲学有兴趣，很想学，没有读过哲学书，没有接受过任何这个哲学家指导过，所以是一张白纸。他对我这么爱护，怕我到学校里面去听他的课，一定会认识其他的教授，认识很多同学，跟这些同学教授混在一起，我们之间就杂了，就乱了。这一乱呢，他就没法子教了，所以他把我管得很紧，管得很严。我那个时候还上班工作，自己得养活自己啊，生活非常清苦啊。星期天两个钟点到他那里去，别的地方就不能去了。用这种方法来教导，我终身感激，听一家之言。以后学佛，张家大师也是这个态度对待我。所以我的老师是一个，不是两个，不是很多，真的是一门深入。我们这个基础根基才能够扎得稳啊。善导大师说得好，这个世间人，你有这个定力，你不会被他轻易动摇。那如果来了一个阿罗汉怎么办呢？那他是圣人，他证了果了，他也来说，这个法门不是究竟法，你相不相信？善导大师还是不能信他的呀。不但阿罗汉，菩萨、地上菩萨、十地菩萨，他如果说这个法门不是究竟圆满的，我们都不能够听他的。最后他老人说，如果十方诸佛来了怎么办？佛来了，哪一尊佛来？释迦牟尼佛自己来了，来告诉你还有一个法门比这个更好、更殊胜、更快速，你听不听呢？也不能听了，应该跟释迦牟尼佛讲啊，我修这个法门呢，我就修到底就好了，你有好法门教别人吧，我不学，你才能成功啊。那么善导说得很好，真的是诸佛来了，佛佛道同，佛与佛说的一定是一样的，不会是两样。佛的智慧是平等的，菩萨的智慧不平等。一个人在一生当中能够成就不是简单的，释迦牟尼佛事先成道，你看看八相成道的降魔啊，释迦牟尼佛其实九缘劫就成佛了，梵王经上告诉我们，这一次到这个世间来事先成佛是第八千次了，到这个世间来第八千次了。为什么要事先降魔呢？这个意思就告诉我们，任何一个人
在修学途中必定遭遇魔来扰乱，不会不可能避免的。你要懂得以定慧力降伏魔怨啊，你要有定功啊，要有智慧啊，你没有定慧呀，那你就被上魔的当了，你就淘汰了。你这一生得度的机缘就丧失掉了，那是无比的损失。所以我们要坚定信心，决定不可以动摇。要相信我们选择本门的经论，我们修经宗你依靠的是什么？五经一论。如果别人所说的跟五经一论不相应的，我们决定不能接受。实在讲，五经一论依其中任何一部你能信能解能行，最后你就能证净宗的证，往生不退成佛啊！这是我们正果啊！净宗就是普贤行，你看《无量寿经》在第二品，第二品还是序分的，经文上明白告诉我们，贤公遵修普贤大师之德，所以乾隆年间彭济清居士，这是我们佛门了不起的一位大居士，在家菩萨，他给我们讲的《无量寿经》即是中本华严，这个话是他说的。《阿弥陀经》小本华严呐。那么换一句话说，《华严经》《无量寿经》《阿弥陀经》是一部经啊。大本、中本、小本而已啊，这就是说明净宗所修的是普贤行，净宗所修的是菩萨圆满的大法。一句佛号啊，摄净诸佛如来一切菩萨无量无边的功德利益。名号功德不可思议，怎么个不可思议法？隋唐时代有一些大德们，下了一番功夫啊，将世尊49年所说的一切法细心的去做一个比较，哪一部经第一？这个第一就是这一部经啊，能够包括一切经，这几乎是大家公认的华严，所以称华严做根本法的。一切经是华严卷书啊，华严是根本的，
华严是佛法的源头啊。然后再将《华严经》跟《无量寿经》做个比较，也是大家公认，《无量寿经》第一。何以故？华严到最后，十大愿望都归极乐了，华严才圆满。如果不往生极乐世界，华严就始终不能够圆满，不能够圆成佛道啊。所以《无量寿经》是华严经的总结、总归结，不容易啊。这一些祖师大德，实在讲啊，也是菩萨实现。如果他不做这种事情，怎么能够坚定我们的信心？我们对这些人感恩戴德。无量寿经有48品，我们再做仔细的比较，这48品哪一品最重要？当然是第六品。第六品法大誓愿，就是著名的48愿。48愿是阿弥陀佛自己说的，释迦牟尼佛为我们转述啊。那不是释迦牟尼佛说的，阿弥陀佛自己宣说的。48愿，这有48条，哪一条最重要？这个几乎也是古大德公认的第18愿。第18愿的内容是什么？身念必生啊。这就说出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可见的这个所有一切佛法归纳到最后就是一句阿弥陀佛。所以今天这个念佛堂这一句佛号还得了啊，这一句佛号总是一切法门，第18愿总是48愿，48愿总是无量寿经，无量寿经字字句句没有离开48愿。换一句话说，就是48愿的详细介绍。那么无量寿经再展开就是华严经，华严经再一展开就是世尊49年所说的一切经。然后我们读华严，经上说一切即一，一即一切。那一是什么呢？阿弥陀佛4个字，一句佛号啊。世尊49年所说一句佛号总是10方30世一切诸佛如来所说的无量无边法门，也不出一句佛号。所以一句佛号总是诸佛如来一切法门，名号功德真实不可思议啊。所以佛在经上讲啊，这一句名号为佛于佛方能究竟。等觉菩萨如果要不得佛力加持，他也不知道。我们明白这个道理了，这一句经文就好学了，我们就会了。我们用什么方法
帮助一些众生呢念佛法门。经文令一切众生呢至身具足，这个是智慧德行呢都能足，就是圆满的意思。最后这一句是总结，成就如是无量功德。这是总结道门，菩萨无论是他的果德他的行德都是说不尽，所以总结一句如是无量。如果要多知道这一些呢，全经所说皆是，皆是菩萨圆满功德。我们要细心的去体会这段经文，到此地是告一个段落。余晖这170多个团体，这第一个团体是菩萨，这个团体很大，人数很多，是主要的一个团体，所以赞叹他们的智慧德能文字也比较长，我们讲了不少次啊。向下了，李长者在《后论》里面，他有他的领悟处，也很值得我们做参考。这个道佩禅师讲长者的这一番开导啊，也记录成转要里头。那么他说这一段，从有10个佛世界微尘数菩萨以下，一直到我们刚刚讲完的这一段经文，在《华严经》经本总共有30行。他老人家很仔细，一共有511个字。511个字说明菩萨这一个团体，参加这个法会菩萨这个团体，那么在这一分里面显示初会里面一共有47个团体，佛经里面叫众，47众，用现在的话来说就是47个团体。我们现前这个法会也是团体这个出家众是一个团体，男众是一个团体，女众是个团体你比如在家受过五戒的是一个团体，受过菩萨戒的也是个团体，受过三规的也是一个团体，没受三规出来听经的，你跟几个朋友一起来的，3个5个一同来听经的，你们也是个团体。这个地方参加法会的大众
不论不算一个一个人，算人呢太多太多了，说不清楚啊。讲这个大小团体，初会有47个团体。都是参加世尊华严的法会，建立佛陀利益众生的事业。佛召开这会干什么？利益众生，利益尽虚空遍法界一切众生。这个法圆满大法，必须要得这么多菩萨来护持啊！用现在的话来讲啊，要这么多菩萨拥护，要这么多菩萨来捧场啊，这个场面才壮观啊！所以菩萨在这个里面，实在讲都是属于影响众啊，做影响众而来的。因为诸佛如来无尽的慈悲普度众生，菩萨是佛的学生，是佛的入门弟子，我们世间讲入室的弟子，关系非常的亲密。何况每一尊菩萨都发度众生的事业。今天看到老师慈悲度众，学生哪有不拥护，哪有不全心全力协助的道理呢？所以佛说无上道，这菩萨们证得，给我们做榜样，做模范。佛说菩萨行，他们都做到了，做出一个榜样来给我们看。而做的最明显的是末后53餐。53餐大家要记住，每一位善知识不是代表一个法门的，那代表一个法门的话，那法门只有53个，哪有那么少呢？这是说法门无量无边吗？怎么只有53呢？归纳，所以每一位善知识都是代表无量无边的法门，它这一类，这一类就无量无边了。那么这一类里面修学的菩萨，在这一类里面修学成佛的人又不知道有多少，那个数字都是不可说不可说。我们要懂这个事实真相，然后你才能够体会法会无比的殊胜庄严。那么这一段经文里面一开端给我们说10个同名的菩萨，我们也曾经详细介绍过，
同名的菩萨，这个里面的意思就是说，自古至今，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咸共尊修普贤大士之德。全是修普贤行而成就的。这个意思我们要能够体会得到经文上所讲的密意。首先介绍普贤，然后介绍九位同名普的这个菩萨。接着又介绍十位异名菩萨。这个异名是，异是同中之异，同是异中之同啊，同异不二。十菩里面，普贤是本呢，普贤菩萨是根本呢，同名为普，这个意思说明本与末是一，本是末之本，末是本之末，处处都是给我们显示出一真法界。同一总别，本是总，末是别。别是总中之别，总是别中之总，总别是一不是二，同一是一不是二。从这个里面我们就一下悟过来，事出世间一切万法是一不是二啊。渐渐呢让我们体会一些一真法界的那些状况。一真法界在哪里了？没有离开我们当下了。我们是在迷，迷而不觉。所以三世诸佛修普贤行，大悲大智，显示在性位、住位啊，是性是住，是行是回向是地。华严经上讲的菩萨五个等级五十个位次，无论在哪一位哪个位次上，无不是自利利他。我们今天在什么位置？我们今天没有入位呀，好像念书啊，正科生一年级是正科生了，一年级是谁呢？初性位的菩萨。我们今天不是菩萨了，这经上讲得很清楚，我们是大心凡夫，不是菩萨。
大兴凡夫是什么呢？是预备班的，还没有上一年级，一年级的预备班，准备要升到一年级了。我们今天在这个地位啊，自己要清楚啊。大心，我们这智慧德能没有办法入位，烦恼习气没断嘛，所以没入位呀。可是我们的心跟那个初性位的菩萨的心没有两样，这叫大心凡夫。什么心？念念为佛法，念念为众生。这大心凡夫啊，我们修行生生世世都不能够有一个结果，原因就是心量太小。小到什么程度呢？小到不能容人呢、不但小到不能容人呢，小到不能容自己啊，自己还跟自己发脾气，自己还跟自己过不去，你说有什么法子啊？他能办什么大事业？佛法事业是世出世间第一等大事啊。所以大心凡夫虽然没有正果，没有契入境界，他相信他得诸佛护念，他得善神拥护。既发心了，心一定要落实在行上，否则的话那个心身是空的，是假的。落实在行上，真修六度，那不是假修，真修啊。你发的这个心是真的。今天世界人哪一个人肯讲真话？我问你，你现在有多少钱？你一定不肯说啊。社会上讲隐私权呢、自己私人秘密不可以不铺路啊，还要搞隐私，这一隐私就引到三途去了。还有事情不能告诉别人的，那当然不是好事情啊。好事情为什么不能告诉人呢？有什么秘密可言呢？佛法里头没有秘密，只有生秘，没有秘密。你要学佛，你还要处处瞒着别人做坏事，你怎么会有感应嘛？你能够欺骗世间人呢，你不能欺骗鬼神啊！中国谚语常讲啊，举头三尺有神明啊，你怎么能欺骗神明呢？你用骗人的手段欺骗人手段，人被你欺骗了，被你蒙蔽了，对你尊敬，鬼神在那里笑话你啊，瞧不起你啊。我们读无量寿经，读到经上所讲西方极乐世界人数之多，
没法子计算。而每一个往生的人，即是下下品往生的人，神通道力几乎跟阿弥陀佛没有两样啊！天眼洞视，天耳彻听，他心辨知啊！我们起心动念，西方极乐世界每一个人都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你想求愿往生，临终时来接引，不是容易事情。要有条件的，什么条件呢？心清净，心净则佛土净。唯有念佛念到心清净了，临终时候佛与大众才来接引。还有隐瞒不能告人之事，你的心不清净啊，临命终时佛不来接引啊。所以诸位同修要晓得，这个法门呢，一点假都不能做啊！不是给你讲过念佛吗？不怀疑，不夹杂。一点假都不可以夹杂，夹杂一点假，夹杂一点虚妄，夹杂一点私心，你这一生就不能往生。不是佛不慈悲，不是佛不接引你，你自己把自己障碍住了啊！这个话我不能不跟大家讲清楚讲明白，我这个话讲过很多遍了，希望提醒同学们，真正想在这一生往生，一定要把虚伪的断得干干净净，念念与佛心愿相应，我们才真有把握往生。真正有把握往生，品位高下不要去计较。下下品往生也好嘛，不要去斤斤计较品位，斤斤计较品位恐怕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你这个人太执着了，太好高了，那这我们不能要你，到你这来你还来争地位，不是，那不是闹笑话吗？总得要心地清净，心平气和，一尘不染，我们才能办这个大事啊！这一生当中永脱轮回，再不搞这个三恶道了，所以要认真修菩萨行。对于一切大众，要以善巧方便学佛的四学法，布施、爱与利行同事，用种种方便把佛法介绍给大众，那是无量功德。只要是认识的人，现在就方便了，现在我们可以把网络介绍给他，道场介绍给他，我在这里做，也希望每一个同修都要认真努力去做，你这个做法替佛做事情。所以我们的总题目对联还没做出来。我们这个对联就是我们的总题目，学为人师，行为示范。这八个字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的圆满的内容。
做佛做菩萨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做一切众生的好榜样，一切众生的典范。希望别人到这个地方来参学啊，多看我们，多批评我们，多指教我们，我们做的难道就没有缺点吗？没有过失吗？缺点过失太多了，自己不知道啊。别人指点我们，批评我们，我们立刻就改进。知过必改啊！希望我们做得更圆满啊！希望我们做得更如法。我们欢喜批评，欢喜指教啊！无论你的批评是善意的还是恶意的，我们通通都接受啊！我们都会认真努力来改进。使这个道场具足规范，所以以四摄法了戒引一切大众啊。所以我们劝人到这儿能来念佛了，是为佛法了，为众生了，绝对不是哦为这个道场。那你这样想法就错了，就不会有感应。我们今天这一念初心非常可贵，一念初心要坚持到底，永远是为佛法为众生，为尽虚空遍法界一切众生。尽量纵然不能向诸佛如来，也一定要具足真正的慈悲喜舍四无量心啊。慈是娱乐，悲是八苦。喜随喜功德，特别着重在这一门，恒顺众生，随喜功德，学识能放下一切，身心世界一切放下，这个世界如梦如幻，没有一样是真的。这个地方啊，就一切如来的菩提处，这是真的，不是假的。稀有因缘，我们在这条行的，就是普贤道。一切菩萨是这个行法。我们今天也是这个心法，将来的成就就可以预期。李长者说，如来是正觉之果，普贤与这些菩萨们是诸佛的行果，如来所居的是华藏净土，华藏净土是报德的一果，一切众生以自己的根性观察如来三种因果，学习
佛菩萨的行本，从这个地方升起信心，建立大愿啊。所以佛法也不离因果啊，只是前面跟诸位报告过的因果不空啊。那么在这一会里面，这一开端，普光明殿到第二会贤首品，总共有十二品经。这个十二品经在华严经里面是最难讲的。一般讲华严经的法师，这一段是没有一个不畏惧啊。往下的经呢就好讲了，几份好讲，这一份非常非常难啊。难在什么地方？全是佛菩萨鬼神的名号啊，全是他们赞叹的这些话，而赞叹都好像大同小异啊。经文有这么长，怎么讲法呢？真难啊，不是假难啊。而这一段经文给诸位说非常重要。频诺遮那佛成了佛了，把他的一真庄严展览出来给我们看吧。展览出来之后我们看不懂啊，不知道它的好处啊，就是如同我们参观博物院一样，中国故宫的博物院，诸位去参观，展览厅里面摆的是什么？破铜烂铁，砖头瓦块啊，摆的这些东西啊，你看那个有什么味道啊？你为什么看不出来？不识货啊！那些东西几千年的古物啊，所有展览品里面最珍贵的啊，世间人不懂，看那个没兴趣，看都是破烂东西。给我都不要，一文不值，实在讲无价之宝啊。喜欢什么东西呢？明清的玉器，哎呦真好啊，看着真可爱，真不舍得。明清玉器跟它破铜烂铁一比啊，那个价值是天壤之别，我们不懂也不会欣赏，虽然说有那么高的价值，给我还是不要。华严经一开端，这就是展览会啊，我们凡夫看到这个一真庄严不懂啊，看得眼花缭乱啊，不知道它是什么意思啊。虽然不知道什么意思，但是那个羡慕之心啊会生起来。这太好了，太庄严了啊！我们这个世间没有啊，不但世间没有，天上也没有啊。所以你能够升起向往之心，你才想到是做佛好啊，才升起做佛的这个念头啊。那要想做佛怎么办呢？那得学佛啊。学佛这个念头啊，油然而生。所以这一大段经文，这么长的经文，
讲经的目的在哪里？目的是叫人生起学佛的心。那这一段经文你就讲成功。如果这一段经文讲完之后啊，人对于学佛的念头生不起来，你讲这个经就全盘失败了。因为它全是事。这个事怎么个讲法呢？一定要把事里头些理讲出来，事里面的因果讲出来，事里面所包含的功德利益讲出来，那就有味道了。这一分呢，难处在这个地方。那么从下面经文啊，下面是第二类啊，第二个类别的团体。海月光大明菩萨啊，到底下我们就会看到了。接着给我们讲至金刚神啊，这个神众有九个团体，这是说摄住因果啊。这些人是什么人？给诸位说，全是普贤菩萨啊，这一点大家要记住。所以前面跟我们说总、说别、说同、说异，这个里头意思很深很深。他们在这个十法界里面示现的身份不一样，全是大权示现，他是这个金刚神的，金刚是护法。以这种身份呢来出现。所以李长者讲啊，他们也是普贤等众啊，那个等就是等流的人物，也是普贤一类的人物啊，等流的人物啊。不过他的名称不一样，他名称叫做神众。如果真的是些神众，没有能力参加这一会，这一会我们晓得。41位法身大士听佛讲华严经的，如果不是法身大士，不能入佛的境界，这是佛境界。所以在这个里面，无论看到他是什么身份，我们都知道他是法身大士化变现的身份。我们懂这一点，他们所实现的，也就是像普门品里面所讲的，应以什么身得度，他就现什么身；应以金刚神得度，他就现金刚神；应以山神、海神得度的，他就现山神、海神。应以天神得度的，他就现天神。同样一个道理。应以人身得度者，他就现人身。这个理跟事前面都给诸位报告过了。诸佛菩萨与一切众生感应道教啊，只有一个目的，帮助一切众生破迷开悟，回头是岸。菩萨在此地表演，表演一个凡夫，演一个凡夫，从初信位开始建立信心，
信仰佛法，如果这个信心殊胜，信心清净，他真的觉悟了，相信如来正觉的果地呀，跟我们自己的心性无二无别。我们虽然在凡夫地，虽然是烦恼习气一品都没断，可是佛说我们每一个人有真心有本性，我们的真心本性跟诸佛的真心本性没有两样啊！心性再凡不减，再圣不增，不增不减，不垢不净。不是说在佛菩萨他的心性就清净，在我们凡夫清净就污染，不是的，再凡也不染，再圣也不净，那才叫真的。如果有染有净，那是假的，不是真的。那佛在经上讲有染有净，染净讲是讲什么呢？讲阿赖耶识啊，阿赖耶有染有净，真如本性没有染净。这个道理要晓得。我们才明白过来，我们的真如本性跟诸佛如来没有两样。这是我们修学所依的根本法。我们对从这个信心呢，是从这个地方建立的。从自信清净心上建立的，你说这个信心多么坚固啊！所以才有不思议的成就。那么幕后长者都跟我们讲的这一部经里头许许多多的因果法门，那么说一名菩萨众，这是十住初心。十住初心啊，不离旧法了。初发心时变成正觉，这个意思很深很深。那么我们想想，我们初发心是不是成正觉呢？初发心决定成正觉。但是你没发心啊，你自己以为你发心了，那是增上慢啊，那是错误啊，不是真的。什么叫初发心呢？初发心是发菩提心啊，菩提心一发，在华严经上是什么果位呢？初住菩萨的果位，你要晓得，初住菩萨不但已经超越六道了，超越十法界，他破一瓶无明，证一分法身了，这个叫初发心啊。初发心的人是什么样子啊？
你要想知道初发心人的那个形象，他的生活行为表现出来的样子，给诸位说，大乘起心论是初发心的形象。你看大乘起心嘛，楞严经上所讲的二十五圆通章，你看那二十五位菩萨初发心的，楞严会上观世音菩萨是初住菩萨位啊，初住的观音菩萨。华严经上观音菩萨其回向的观音菩萨，法华经上的观音菩萨等觉的观音菩萨，观音菩萨这个五十一个阶级，他是在哪个阶级，是表现的什么样的形象，我们今天没有发心呐、一发心啊，你就入了菩萨位了。但是大行凡夫啊，往发心位这个方向，目标逐步逐步接近，这个功德就不可思议啊，决定没有偏差，决定没有回头啊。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这。